们竟然敢报警啊！现在能让你出去的只有我们两个人。之前把王飞打掉的是什么？一会儿在东边，一会儿在西边。你们很有可能就在那边飞行了。
看好他。这么久了，啊？照片寄了吗？没弄错马脚吧？寄了。你只是暂时待在这儿，明白就点头。等你爸给了钱，我们就会放你走，明白吗？我们不会伤害你，但如果你不配合的话，我们就不能保证了，明白吗？我现在把你嘴上的东西拿掉，给你吃的东西，明白吗？求你了，我还有个孩子呢。现在能让你出去的只有我们两个人，所以呢，我们也算是朋友了。但是你记住，别耍花招。另外，如果你想上厕所，就做这个动作。你干什么呢？喝点酒啊，有问题吗？你是想让他闻到酒味是吗？你是想让他知道我们紧张是吗？难道不是吗？啊，吃点东西保持体力。吃不下。我再跟你说一遍，吃点东西，保持体力。
我从说我不，我吃不下。你从昨天到现在，什么东西都没吃。你不吃东西就证明你想太多，你想太多你就会紧张，你一紧张就会露出马脚。或者你是怜悯那个女孩了。嗯，吃饭。我出去一趟，到30礼拜打电话。别把手机带回来，用不着你提醒。老方，哎，你现在带人去潇潇屋里查一下，看看有什么有价值的线索。好。你到底是谁？我女儿现在怎么样？这么多现金，我需要时间。钱不是问题，你现在让我女儿接电话。手机扔了吗？他给钱吗？给。但是。但什么呀？我好像听见录音的声音了。我估计他们报警了。报警？我。完了完了完了，那怎么办？
对着地位跟你爸说，让他给钱。不给钱，我们就杀人。不过有一点你要说清楚，你要让你爸相信，如果他不给钱，我们的确会杀人。明白吗？明白。开始吧。爸，我被绑架了。你那天还跟我说让我不要乱花钱，今天你就要花一个大的了，你愿意吗？停。我没时间听你讲故事，你只需要说不给钱我们就杀人。我们初步排查了几个嫌疑人，大多数都是您商场上的对手。我们发现您近些年树敌不少啊。或许从这些人身上能够得到些线索。我快憋不住了，我肚子特别疼，我求求你了，我肚子可疼了，我喊你出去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出去好不好？我肚子特别疼。
是你。小九，听我说。你先把刀给我。忘了我，把钥匙给我。小九，小九，你听我解释。那个人，他就是我偶尔认识的一个朋友。他跟你爸有仇，他恨你爸，所以他想跟我联合起来绑架你，然后从你爸那拿到钱而已，就是这么简单。你就让他绑架我。小小，他现在还不知道咱们的关系，所以如果我们从你爸那拿到钱，我就会背着他拿走所有的钱，然后带着你走的。妍姐，你知道你现在说是什么话吗？小小，你爸从一开始就没有支持过我们，他一开始就嫌弃我，嫌弃我没有钱，嫌弃我穷。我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你，小小，相信我，好吗？你现在还让我怎么相信你？真的，他现在真的都不知道咱们的关系。所有事情发展到现在，他真的都是以为还在按照他的原计划在进行。相信我，好吗，宝贝儿？相信我。如果是这样，你为什么早点不告诉我？那样他就能看出来咱们是在演，是在装。事情如果一旦暴露，咱俩都会死的。相信我，宝贝儿。你爱我吗？我爱你，小小。我爱你。好了，不说别的了，先把刀给我，好吗？快点，快把刀给我，给我，相信我。完了，他回来了，快快把刀给我，快快点给我！我现在要不开门的话，他会踹门进来的。快点，快把刀给我！要是看到现在的一切，我们俩都会没命的。快点给我！他不要伤害我吗？我保证不会的。给我，没事的，小小，相信我，好吗？相信我，有我在。快躺下来。对不起，宝贝儿，再忍最后一天，好吗？相信我。干什么呢？怎么这么长时间？他要尿尿，我得看着他。啊，他没事吧？嗨，他能有什么事儿？不信你看看去。事情进展怎么样啊？你去睡一会儿吧。明天将是我们的大日子。行，那你看着他。是。妍姐。啊？如果没有你，我可能坚持不下来。我知道，睡了啊。
怎么了？慢点。站下。最后一个。张子雷，你想干什么？你怎么回事？啊？你怎么回事？我没事啊。我觉得你有事。嗨，我真没事。你心事太重了，我觉得你想太多。别担心，过了今天就没事了。知道，没有你，我也坚持不下来。别想太多，放心吧，啊。
玲姐，没事吧？开门。开门。干什么呢？你是不是有毛病啊？我身体不舒服，上厕所。你是在上厕所吗？其实。还有一个呢，妍姐，我相信你，你也要相信我呀。小小，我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跑的。我们不是马上就有钱了吗？对，马上就有钱了。对不起，小小。来，坐起来。我就有点疼，我给你揉揉吧。
小雨，你干嘛？我打开。不会给你打开的。想干什么？我想干什么，你自己清楚。我们不是马上就有钱了吗？啊？钱？严姐，这个杂种！你因为钱绑架我，我就应该乖乖在那里让你绑架吗？小小，我们不都计划好了吗？那是你计划，王八蛋。钥匙给我，潇潇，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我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你，为了我，你都是为了你自己。如果你爱我，你就不会绑架我，你就不会把我扔在后备箱里，拿刀架在我的脖子上。如果你爱我，你就不会眼睁睁地看着别人折磨我。钥匙给我。是不是在你的衣服口袋里？在裤子兜里。你待在那儿，不许动。醒醒，醒醒！你应该相信我的，相信我不就没事了吗？张队，就在五分钟前，局里接到一个女孩的报警电话，自称潇潇，说是被人绑架了，基本上可以确定她就是我们要找的人。什么？那追踪信息传过来没有？传过来了，定位就在北郊的新山区附近。新山区那边废弃工厂挺多，之前绑匪打电话的时候，一会儿在东，一会儿在西，你们很有可能就在那边废弃工厂里。立刻派人去那边搜索。是。
吴森，现在不是多愁善感的时候。这就是个小插曲，无足轻重，别放在心上，啊。是吗？我就喜欢你狠的样子。赶快回过神来，告诉我下一步该怎么做。我狠吗？狠，但我喜欢。去把车开过来。开车？然后呢？转移到更安全的地方。我收拾收拾东西。其实我觉得没什么可收拾的吧。叫你去你就去。不是，我赶紧去。你要干嘛？九九，九九，等我！你怎么会有手机的？我问你，手机哪儿来的？你报警了？你他妈竟然敢报警！我没有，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。叔，我没有，我没有。手机呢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。说，手机哪来的？你想啊，我一直被绑在床上，我怎么拿得到手机？说吧，你说吧，说啊。说吧说。啊！眼睛救我！眼睛。妍姐，妍姐，妍姐，别吵了！你怎么知道妍姐的名字？你们认识？不认识。手机是妍姐给你的。啊！串通好了，我问你，你们是不是串通好了？啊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没有。是不是？
你现在不是知道全部计划了吗？那你可以反过来算计他了呀。走吧，再不走来不及了。什么来不及啊？干嘛要这样？因为他不会。我觉得没必要吧。把你的钥匙给我。你不是有钥匙吗？拿我的干嘛呀？你留着没什么用，给我就是了。有问题吗？没有。好，跟我走。去哪儿啊？去拿钱。我是不是得留在这儿啊？我觉得我们两个一起去，防止有什么意外发生。能有什么意外？我要是知道能发生什么，就不是意外了。
那真要是有什么意外的话，回不来怎么办？会回来的。要是回不来，他会死在这儿的。你心疼他。如果我们两个都回不来的话，你还担心他的死亡干什么？我不是担心他，没有。那好，跟我走吧。怎么来这儿了？计划有变，我让他们把钱放在坑里了。放坑里了？对。你去哪儿？我快去。